这一定是你见过最聪明的一头花豹。为了打击报复猎狗这个灾舅子，花豹居然当着猎狗的面嗦起了猎狗最爱吃的螺蛳粉。不死心的猎狗只能蹲守在树下捡骨头碎渣充饥。原来这只猎狗从来不去捕猎食物，它把花豹当成了自己的打工豹。每次只要花豹完成了捕猎，猎狗总是在第一时间冲出来打劫。由于猎狗善于掏肛，而且咬合力比雄狮还强，因此花豹在猎狗面前根本没有反抗的余地。然而猎狗做梦都没想到报复居然来得这么快，眼前这只花豹简直就是老六中的老六。他逮住一只羚羊，当着猎狗的面抬到了大树上，并且站在树上当着猎狗的面嗦起了螺蛳粉。这把不会爬树的猎狗馋得想死的心都有了。有了这次对付猎狗的经验，花豹每次捕获到猎物都会放在一个恰到好处的位置来戏耍猎狗。